这样能行吗？不行也得行。这个老太婆已经给我介绍男朋友了，我必须有所行动。这个计划一旦成功，你就可以离开顾家，而我可以名正言顺地留在顾家。即使顾西城对你还有感情，时间长了一样忘了你。你照照镜子，看看你现在这副表情。我说你喜欢上顾西城，你还不承认。不过承不承认也不重要了，你必须要听我的，不然我怎么把妈妈还给你啊？我凭什么相信你？你除了选择相信我以外，还有其他更好的办法吗？你放心，我说到做到。现在最重要的就是你怎么帮我完成计划。顾西城每个周末在家中午都会睡午觉的，这是你唯一能够接近他的机会。这就对了嘛，你放心，事成之后我就把妈妈的地址发送给你。前两天都是我不好，我让奶奶担心了。今天呢，我想请奶奶吃一顿饭，就算跟奶奶赔罪了，好不好？好。只要你们俩好好的，比什么都好。以后啊，有什么事儿要说出来，奶奶会跟你做主的啊，可不要像前一阵那样，差点惹出事情来。我知道了，奶奶。走吧。哎呀，糟了，怎么了？奶奶，我才发现我把钱包丢在家里了。哎呦，吓了我一跳，为什么事儿呢？奶奶这有钱。那怎么行呢？今天说好的是我请奶奶吃饭，当然得我掏钱才行啊。你这孩子，好好好，听你的，回家去取去。哎，掉个头吧。妍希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想干什么？西城，我们都躺在一张床上了，还能干什么呀？你疯了吧你！你快出去，出去！西城，你别这样！苏妍希，疯了吧你！让开！你们这是干什么呢？赶紧把衣服穿起来，太过分了！妍希，奶奶，妍希，我回头再收拾你。何建新，你等等，你等等，你听我解释，事情不是你想象中的那样，一切都是苏妍希搞的鬼，我什么都没做。哎，你放开我，顾西城！那么多人都看见了，奶奶也在旁边，你有什么好解释的？真的不是我，我也不知道他怎么跑到我床上来了，我也很纳闷啊。人在你床上，你不知道，谁知道啊？顾西城，你有什么好装的？我们离婚吧。
如果有人在等他，拨弄他的头发，思念刻在墙和瓦。如果感情会挣扎，没有说的儒雅，把挽回的手放下。镜子里的人说假话，违心的样子你决定了吗？装聋或者作哑，要不我先说话。我们的爱情到这儿刚刚好，剩不多也不少，还能忘掉。奶奶，这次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你就原谅我吧。真的是西城他自己主动的，我也是受害者。可是他现在把所有责任都推到我一个人头上。奶奶，你一定要帮我，一定要为我做主啊，奶奶。苏妍希，西城，西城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在做什么。你故意设计害我，为的就是气走锦溪，你好留在这个家里。告诉你，别做梦了，我顾西城就算没有女人，也不可能和你在一起。我看见你就恶心。西城，你说什么呢？奶奶，一切都是这个女人搞的鬼，让她滚出我们的家，否则我绝不会饶了她。老方啊，哎，给苏小姐收拾一下东西，让她离开这儿。是。师傅，玛利亚医院。好。方叔，你再帮我向奶奶求求情吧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不想离开这个家。苏小姐，顾家的少夫人是你的表妹，不是你。奶奶这个称呼，好像不是你可以叫的。再说了，少夫人和少爷闹了矛盾，都不愿意留在顾家，你又怎么可以留下呢？失陪了。哎，方叔，早知道这样就不该轻举妄动，现在看来只能让苏妍希和顾西城先做个了断。依然这两个月一直在我们医院，也没有人过来看护照顾，如果不是住院费用已经交了，我们还以为你不管他了呢。我妈妈在这一两个月了，我也搞不懂你们子女是怎么想的，就算工作再忙也要过来看看。对不起啊，都是我不好。妈，都是我不好，把你一个人放在这里这么长时间，我还以为贺锦溪真的把你带出去看病了呢。我以后再也不相信贺锦溪了，妈。城南那块地，李氏企业也有意向，出的价格不比我们的低。现在两边僵持着，暂时还拿不下来。
说什么？那块地李家也掺和进来了，你干什么吃的？城南那块地我早就跟你说要拿下来，为什么要等到今天？啊！你是弱智啊，听不懂我说的话，滚！我叫你滚，你都听不懂吗？滚！你在我们家的附近又看见那个苏妍希了？是。他搅得西昌他们两口子都要离婚了，他还嫌不够啊？如果以后再看到他在我们家附近的话，你就报警。是，我明白。老夫人，少夫人她真的不回来了吗？哎呀，这事儿啊也怪我，当初他表姐来的时候啊，景旭的情绪就不对了。当初要是早点发现，也不会弄成现在这个样。您不必太自责了。不过，少夫人离家出走之后，少爷的脾气可是越来越坏了。不管他，这件事情到底是怎么回事还不知道呢。他自己做出的事情啊，让他自己负责。如果景熙不肯回来的话，那也是西城他自找的。哎，也不知道景熙啊现在怎么样了，多好的孙媳妇儿，你说他怎么会有这么个表姐呢？你干什么吃的？城南那块地我早就跟你说要拿下，为什么要等到今天？啊！你是弱智，听不懂我说的话，滚！顾西城，竟敢这样侮辱我！到底想干什么？西城，就算你今天掐死我，我也要把话说清楚。从我的面前消失，要不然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西城，西城，你听我解释，我今天来就是向你道歉的。我知道我以前做错了，那也是因为我爱你，我已经喜欢你很久了，为什么你就不能给我一次机会呢？够了。贺启熙跟你不一样，你喜欢的不是我，而是我们顾家的钱。不要让我再看到你。西城，西城，西城，听我解释，西城，不是你，不是这样的，西城。时间啊，我看你总不来看你母亲，我还以为你对老人家不关心呢。现在看来你对你妈妈还挺好。前一段时间太忙了，一直脱不开身，以后不会了。哦，对了，苏小姐，哎，这个月的护理费该交了，你有时间过去交一下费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嗯，谢谢啊，没事儿。你个王八蛋，你能不能死？
美女，我陪你可好？先放倒我再说。尚镇，我最近交了个女朋友，我觉得我这辈子就是她了。你说这话有人信吗？你有可能一辈子就这一个女朋友？相信我一次好不好？这次是真的 ，It's real。是啊，顾少，你这样我们看着多难受啊！你也高兴点啊！我开心不起来，怎么了？哦，小嫂子跟你生气了。如果是生气就好了，她说她要跟我离婚。Why？ 还不是她那个表姐搞的鬼。我觉得吧，小嫂子可能就是吓唬吓唬你。你是谁呀、啊？顾少爷，钻石男，一个正常的女人是不会跟你提出分手啊、离婚的这些事儿的。你不了解她，她不是一个一般的女人。管她一般不一般，她就是个女人。女人生气的时候，不要跟她一般见识嘛。你不要跟她计较，也不要跟她生气，等这些事情慢慢的过去，她就把离婚这茬给忘了。对呀、啊，顾少。你看你来都来了，小嫂子今天难得也不管你，不如你今天就当做你的单身派对，让兄弟来操办。兄弟，我定把你的追悼会变成一个大 party， 耶！这是我的房间，凭什么你睡床啊？那我也不是睡沙发长大的呀。好，我再让你一次，床一人一半，但是你不许性骚扰我。当世界变得越来越复杂，当身边的朋友越来越少，最坚守的好，也是我治愈的药。当生活变得越来越无聊，当开心的日子越来越少，但你给我最温暖的怀抱，也给我最阳光的笑，感谢曾经有过那么多争吵，才换来如今彼此信任，相互依靠。有那么多的人来了又去了，那么多缘分相聚又散掉，感谢曾。锦溪，快去叫救护车！行了，我答应你，以后不会再理他了。我顾西城除了自己的老婆，不会再跟别的女人有任何关系。Thank you.
西城。Look at me， 开心一点啊！开心一点好不好？现在没有人管你，没有人管你做任何事情。Nobody know。我很开心啊，你们玩你们了，我和我的。没看出来啊，顾少现在的心已经和小嫂子紧紧的拴在一起了。对，小嫂子很好，非常好，都知道她很好。可是，梦涵，让我看看，有梦涵好看吗？小青。你小青好看吗？当然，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。姑娘们，姑娘们，请告诉我，这个屋子里面最性感、最帅的男人是谁？顾少。耶！那么现在，请姑娘们各显其能。如果谁今天晚上可以把顾少逗开心，那么楼下那辆车就归你了。哇哦！顾少，我敬你一杯酒吧。喝了这杯酒就能把所有烦恼都忘掉了。顾少喝不喝？顾少不爱喝酒。我给顾少讲个笑话吧，顾少听了肯定会高兴的。停停停，大家都走开。干嘛呀？让开！没见到顾少不喜欢你们吗？不理你们吗？顾少就喜欢我这样子的。孟涵，看你的喽。顾少，来嘛，喝一杯。一醉解千愁。一醉解千愁。好，这句话我喜欢。喝一杯。喝。姑娘们，敬！一醉解千愁。干杯！解千愁。那个人是谁？为什么会知道我做的那些事？他想干什么？如果让顾西城知道我做了这些，不行，千万不能让他知道。来，顾少，还有最后一杯，来喝完。喝不动了。喝完了。喝完了。好，你们喝。顾少啊，今天玩得开心吗？开心，非常开心。开心啊。那等会我们去哪儿呢？去你。干什么？你以为你是谁啊？别跟我动手动脚啊！哎，顾少，什么？你说锦溪以前留下的地址没人？是，所以无法联系上少夫人。你赶紧派人去找，一定要找到锦溪，不能让西城啊就这么跟他分开。是，老夫人，其实这些天少爷心里也很难受。昨天晚上回来的时候还喝得烂醉，您不要管他，人要不失去啊，就永远不知道对自己最重要的是什么。这次的这件事啊，对他也是一次教训。你赶紧去吧。是。哎呀，对不起，您卡里余额不足，不好意思啊。这段时间没出去工作，医药费都不够，这可怎么办呢？难道就真的没有办法再接近顾西城了吗？谢谢你啊，小薇。
跟我客气啥呀？加上我这些护理费够不够？还差一部分。我想了半天，我实在憋不住了。哎，你为什么不去找贺锦熙啊？怎么说你们也是同一个妈生的，于情于理也不能让一个人承担呀。我不想跟他开口。有什么不能开口的？你现在不是手头紧啊，找他借钱又不是其他事情，是为了你妈。你听我的，你必须得找他，你知道吗？军哥，我都喜欢。喜欢就买，喜欢就买，适合你。服务员，除了这个小子不要，那个小子不要，其他的啊，其他的都给我包起来。军哥，你对人家真好，是不是？等一下，我接个电话。喂，你找我干什么呀？我们见个面吧，我有点事情要找你。约我见面？我哪有空跟你见面？报告。实在点话。我们家一个亲戚问我借钱，特别烦。哦，是这样。但愿贺锦熙能帮忙吧。下一个部门，顾总，上个月咱们总的来说还是盈利的，不过。不过什么？不过相对的开支咱们大了些。哪方面？主要是采购方面。常副总，希望你引起重视。散会。叫我来干嘛？说吧。你能不能借我点钱？借钱？你堂堂顾家少奶奶，你问我借钱？那些钱都是顾家的，跟我没关系，我不能碰人家钱。你就是用这种视金钱为粪土的姿态，把顾西城迷惑住了。可这些在我看来都太虚伪了。你觉得我虚伪？我今天问你借钱是要给妈妈交护理费的，这几个月我住在顾家，没有时间出去打工，剩下钱不够了。当初是你说的，要把妈妈带到另外一个城市去看病，可最后呢，连医院都没有换一家。你是个骗子，苏妍希，到底谁是骗子？顾西城把我赶出顾家了，我现在想回顾家是根本不可能完成的事情，都是因为你。霸占了原来属于我的位置，你把顾西城迷得神魂颠倒，你现在问我借钱，我只想说一句话，一分没有。当世界变得越来越复杂，身边的朋友越来越少，但你依然是我最坚守的好，也是我治愈的药。当生活变得越来越无聊，当开心的日子越来越少，锦熙，最阳光的笑，感谢曾经跟我回去吧。有过那么多争吵，才换来如今。锦熙，你等等，都是我的错，我不该让他有机会接近我，但是我跟他之间真的什么都没有，请你相信我，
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我想好了，顾西城，我们两个还是分开吧。不，简溪，我已经把他赶走了，现在没有人能破坏我们之间的感情。这两天我一直在找你，一直在联系你，我很担心你，你知不知道？我不能失去你。别再说了，顾西城，我们两个人已经结束了，以后不要再来找我了。简溪，简溪，你告诉我，这一切到底是为什么？我跟苏妍希之间真的没有什么，我向你发誓。你为什么不相信我呢？顾西城，我不想骗你。如果有一天你发现我不是你想象中的那个样子，你会后悔的。不，我不会后悔。自从我决定跟你在一起的时候，我就知道你是我这辈子要等的人。从你带我去孤儿院，我们一起去爬山，一起看星星，难道这一切你都忘了吗？是你改变了我，你改变了我的人生，是你让我知道原来生活这么美好，是你让我知道什么是真正的爱。这一切你都忘了，这所有的爱你都要放弃吗？顾西城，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？因为我爱你。感谢曾经有过那么多苦恼，才换来如今的回忆，割舍不掉。的幸福成为你的骄傲，因为你的好别人给不了，因为你的好别人给不怎么不接电话呀？哦，没什么，一个骚扰电话。那赶快起床吧，要吃早饭了。嗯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，请稍后再拨。Sorry， 这是。顾西城，你别给我不知好歹。奶奶早。哎，早。奶奶早。嗯，早，坐吧。锦溪啊，回来就好。你身为顾家的少夫人，一定要记住，以后无论遇到什么事情，一定要尽到自己的本分，懂吗？我明白了，奶奶。奶奶，还有你。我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我这把老骨头啊，早晚要被你活活的气死。你以为媳妇儿回来你就没事了？那公司里的事情你就不管了？哎呀，奶奶，我不是一直在管吗？那就管呐，那就糟蹋。前几天公司理事来跟我告状，说你翘了自己项目的会议。你不要以为我不知道你都干什么去了。哎，奶奶，这么丰盛的早餐您赶紧吃吧，别为了您这个不孝的孙子破坏了您的胃口。锦溪啊，以后如果再有人在我面前告西城的状，那就不是西城的问题了，那就是你的问题了，你知道吗？我明白了，奶奶。
吃饭吧。奶奶，我顾西城犯的错，我自己承担，跟锦溪没有关系。我不吃了，上班去了。你这孩子，我没有说你什么呀。走，锦溪。哎，这孩子脾气是越来越大了，我都说不得了。哎，先生，先生，哎，这是揽月湾吗？是是是。哎，不是，哥，他怎么在这儿啊？我现在样子已经改变了，他应该认不出我。哎，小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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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小姐，那个这是揽月湾吧？对啊。哎，你见过这姑娘吗？这不是锦溪吗？对对对对，那请问您是？啊，哎，这是我女儿，我是她爸爸呀。啊，原来是伯父啊。啊，你找她呀？对对对，你能告诉我她住几楼啊？锦溪她现在不在这儿住了。啊？你要带我去哪儿啊？去公司。一会儿你在楼下喝杯咖啡等我。你之前不是一直特别讨厌去公司吗？那是以前，但是现在有些事情需要我去解决一下。看我干嘛？没看。你明明看我了。我看的是你旁边那棵树。你干嘛呀？你不是要看树吗？我让你好好看看那些树。我们现在是在大马路上，你后面还有好多车呢，这么做很危险的。我乐意，怎么了？那你高兴，你也不能把别人的路给堵了呀。对了，我还没问你呢，这次回来，你高兴吗？这样，你现在先开车。开车我就告诉你，好不好？你先说，我再开车。干嘛呢？高兴。那是一般高兴，还是特别高兴啊？顾先生，你还有完没完了？高兴，高兴我就开车。喂。喂，西城，是我。有什么事跟我的秘书说。喂，是谁的电话呀？你今天早晨接完电话还是这个表情，是谁打过来的？不能说吗？我接了那么多，你说的是哪一个呀？你说这个贺锦溪她现在不住这儿了？对呀、啊，伯父，你不会不知道锦溪她已经结婚了吧？啊，她结婚了，她跟谁结的？她对方有没有钱的？她不是，我是说她过得好不好啊？那个人干什么的呀？伯父，您放心吧，锦溪她过得特别好，她现在已经飞上枝头当凤凰了。哎，不是，这个人到底是谁呀？神龙集团的太子爷，顾西城。啊？是瞎胡闹！顾西城呢？来没来？啊？老李啊，顾西城来了，你就少说两句。毕竟这个公司是人家老顾家的，你就是到他奶奶那儿去告状，弄不好那可是搬起指头砸自己的脚。我管他是谁家的呢，反正我知道，顾西城就是他们顾家的败家子儿。我
要不是念着他爷爷曾经对我有恩，他捅的那些娄子，我才不帮他。李叔，你找我？什么事儿啊？你们家人没教过你吗？啊？进门之前先敲门，看看你什么样子。李叔，我从小就没了爸妈，是奶奶把我带大的。你这句话的意思就是奶奶没把我教好了？你，哎，老李，西城啊，老李他不是这个意思。你知道的，老李这个人脾气不太好，可他一心一意都是为咱们公司好啊。哎，刘叔，你这句话我就不爱听了。老李去我奶奶那儿告状，是为了这个公司好。那么言下之意，我就是这个公司的害群之马了？啊，不不不，不是这个意思。哎，这怎么说好？老刘，你什么也别说了。西城啊，今天你是怎么了啊？不好好的待在家里养尊处优，跑到这儿来干什么？长城电子公司的合作合同是。刚才李叔说，我捅的娄子不帮我补 ，OK， 我捅的娄子我自己补。但是我要警告你们，不管你们在公司以后支持常志成还是我，有什么意见可以直接跟我说，不要搞小动作。全是他奶奶给惯坏的。嘿，我不管，今天我一定要见到你们，你们总裁。先生要见总裁，请您提前预约。预约？知道我是谁吗？啊，你们知道我是谁吗？站住！放我！站住！这人是不是有毛病啊？我看像。不许动我！谁敢碰我？你们总裁是我女婿，知道不？你们敢碰我看看？他到底知不知道我们总裁是谁？竟然跑到这儿来乱攀亲戚！谁不信？我告诉你们，你们总裁是我女婿，贺锦溪是我女儿。你们敢碰我？你们敢碰我，让你们总裁全被你们拆了！传闻中，贺锦溪不是出生在书香世家吗？他这……哎，怎么回事你？哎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总夫人好。哎，哎，站住！你谁你啊？思念刻在墙和瓦，如果感情会挣扎，没有说的儒雅，把挽回的手放下。镜子里的人说假话，违心的样子你决定了吗？装聋或者作哑，要不我先说话。我们的爱情到这儿刚刚好，剩不多也不少，还能忘掉。我应该可以把自己照顾好。我们的距离到这儿刚刚好，不够我们拥抱就挽回不了。用力爱过伤疤，不堪的根源在哪？可是
是感情会挣扎，没有别的办法，他劝你不如退下。如果分手太复杂，流浪的歌手会放下吉他。